然后太炸了，怎么就被我赶上了呢？那也让我赶上。这个节目叫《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》，我觉得赢就要赢得早，然后之前赢还能得大王，今年你要赢了，我就是脱口秀最好的朋友了。一轮过去，我现在是脱口秀第9好的朋友。你看这些朋友天天鼓掌啊，是有尊重但不多。选人的时候好多人都想打我，对，他们就想说打你才是对你最好的尊重。还有那些说擒贼就得先擒王。我最佩服的就是这些一边上班一边来比赛的这些朋友，你们刚刚听到是吧，这太厉害了，我真的太佩服了。经常是前一天还没稿呢，第二天上了一天班。晚上开放麦有稿了，我说你这么努力你老板知道吗？你知道全职脱口演员最怕的就是哎自己懈怠一懒躺一天就过去了，这些兼职脱口秀演员朝九晚五规律的上班写稿。然后请假来打我。然后你们再请假看我挨打。不怪这些朋友，我也不怪你们，你知道吗？你就现在上班太没奔头了。让我那时候刚毕业，那时候还等着说，哎，能等着公司上市，鸡犬升天，咱也赚一笔。现在啥公司上市，对吧？保住好自己的身体，别公司没上市，鸡犬先升天了，是吧？我周围的朋友现在能看到的，眼门前能赚到最大的一笔钱，就是等着被裁拿的那个 N+1。真的 N+1 学名叫离职补偿，好多人说这叫人生的第一桶金。这以前被裁都是个挺丢人的事儿，觉得哎呀被裁了不好意思说，现在不是，裁我可以，给钱就行。前段时间那个新闻，谁谁谁当街打人然后赔了多少钱，放在以前都会说你有钱了不起就可以打人，现在都是吧，打的怎么不是我呢？真的，我周围现在很多朋友上班就在等那个 N+1，我就那个上班的感觉很玄妙，我可以给你们描述一下。就首先他不能犯错，因为你犯错了吧，你开了就拿不到 N+1 了，然后你也不想使劲儿，因为使劲儿对不起自己嘛，对吧？同时你又不能完全不使劲儿，因为你完全不使劲儿，大家都不使劲儿，公司干倒了也没有 N+1。所以说现在上班讲究的就是一个巧劲儿，对吧？以前说四两拨千斤，现在四两就能拨四两，对吧？真的，我那时候上班，那时候还在想着说，哎，我这个工作到底是当凤尾呢，还当鸡头呢，对吧？很纠结。现在是小孩子在做选择，成年人我都不做。现在我就想做鸡肋，要的就是那个让领导食之无味、弃之可惜那个劲儿。真的，你看这些房子，毛坯房，承重墙就那么三四面。其他墙都在那假装承重，对吧？哎，你别看我不承重，你砸我得花钱，对吧？我站在那儿强模强样的，这看不出有什么区别的。你看谁家刷墙说我家只刷承重墙，对吧？没有的，没有的，对吧？你一不小心把承重墙给砸了，咔，楼塌了。老板说，哎，你们这些墙在干嘛？说我只是在这逞强，对吧？哎，我找工作的时候接受教育要延迟满足，那时候创业说，哎，工资少一点给你股份多一点，你不叫打工人了，你叫合伙人。然后干了几年，公司被我们合伙干倒闭了。真的，那几年的生活就是没社保没工资，有股份没公司，
你现在就不要再给我去找工作，你不要跟我说什么公什么期权股票都不跟我说，工资日结好吧？对吧？真的，你说哎，干了好几年，你说公司最后倒在了上市前的黎明，我很难接受。你说我忙活一天，公司倒在了下午四点，我就认了，对吧？哎，这个就是为什么我后来来说脱口秀，脱口秀就不讲什么延迟满足，这就是个及时满足行业的。你们进来我就得逗你们笑，我不能说你别看现在没笑。一会儿回家你能笑个大的，对吧？这哇，还得是大王。我觉得世界变化太快了，我灵活的世界观已经跟不上世界的变化了。我三年前还在这讲什么什么那个消费主义陷阱，有人记得吗？消费主义陷阱，说哎呀好难受啊，这怎么样？三年过去了，消费主义不用治，赚不到钱自然就好了。脱发不用治，掉光了自然就好了的。真的，你们知道啥是及时满足？炒股是及时满足。但炒股讲究的是及时止损，不是及时满足。真的，我也想过说今年还在不在这个台上讲炒股的事儿，后来想一下还是讲，因为炒股就是我现在依然站在这个台上讲脱口秀的原因。今年各位老师都问我说，作为老选手会不会疲惫？作为老选手我很疲惫，但作为股民我不知疲惫了。就是我的缪斯，你知道，每天早上九点钟一开软件，缪斯又叫我起来写稿了。今天得写出30000块钱的稿了。哎，真的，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看着软件里的钱慢慢变少的。哎，但是你想想看，你投资个饭店，投资个脱口秀俱乐部，还有人叫你一声老板。我现在产业涉及新能源汽车、白酒、养猪，他们都不肯叫我一声教父，他们都叫我散户。哇，有人说你还是散户，炒股就像人生，对吧？炒着炒着就散了，对吧？是不是？我现在没办法，我现在就只能不断的调整我的世界观去应变这个世界变化，就是及时满足不了，我就说我是长期主义者，长期满足不了，我就说我要活在当下。我现在就叫灵活满足，能乐一会儿就乐一会儿，实在乐不出来，我就跟你自己说，我说别看你现在乐不出来，以后一定能让咱幸福个大的。谢谢大家，我回来。